台灣大小事，台股4萬點，政府會救房市嗎？先做結論哦，台股4萬點就不代表政府會拿錢救房市，因為現在政府最怕的不是房地產繼續冷，而是救房市以後被罵帶頭炒房，然後選舉不好選。嗨，我是買房阿元，訂閱買房阿元，我先祝你老了有房也有錢。我們上一支影片聊了高雄變化超級大，如果你還沒看過的話可以看一下。今天我來跟你討論台股4萬點，政府該用在房市嗎？就是抽稅啦，那個證交稅這次我們來聊一個問題，現在台股4萬點破了呢，站穩了呢，是台灣股市有史以來最好的時候。換句話說，叫做政府手上会有一大筆錢，那這筆錢如果要用的話，要怎麼用？這樣，我們先解釋一下為什麼台股上4萬點，政府手上會有錢。首先最直觀的，當然就是證交稅嘛。操作股票的稅收嘛，這筆稅是國稅，不是地方稅所以它會直接進國家口袋。具體會有多多嘞？你看這個新聞標題就知道了。國庫大補貼，證交稅單日入賬20億元，我靠，一天20億一個月就400億了呢。因為那個6日股票沒開嘛。除了這個以外，還有政府相關的護盤基金，例如這個標題國安基金釋股，第一季獲利80億元，國安基金也賺錢。再來還有各種的稅收啦，例如說所得稅、營所稅、消費稅等等，加一加，這都進政府的口袋。所以政府現在是真真切切的變了口袋啪里啪里。這筆錢會拿來怎麼用呢？如果要進房市的話，可以怎麼操作？歡迎你底下留言一起吵架一起討論所以你要知道政府可以走的3條路首先我先來拋磚引玉講一下，我個人認為政府很合理要去考量的3條路。第一條路，什麼都不幹，就這樣我就怕被罵發財悶聲發財就好啦，這筆錢存着，等到有需要動用的時候再來動用，一直都沒動用又被骂了再來一個全民普發1萬消消氣，大家又沒事了。但是你也知道接下來會發生什麼情況，就是你要是趴着这些東西都不用的話，花市被嗆各種被嗆然後普发1萬普发2萬可能都會再跑出來，甚至搞不好這次直接說普发10萬全體國民受惠，這一定好選的對不對？第二條路，放水救房市，我先說這條路不太可能會走，因為會直接打亂這個中央銀行的計劃，楊金龍楊總裁的布局。但你還是聽聽看，做法就是繼續鬆綁嘛。第二屋貸款成數拉高到70%，並且持續新青安的政策補貼。稅溝頭也有說可能第三屋會鬆綁嘛。新青安的利息補貼是到今年7月結束，為了避免大家付款有壓力，所以政府就繼續幫你貼房貸利息這樣極致一點是怎樣？就算你不是新青安，你只是一般首購，我也幫你貼。這樣做的結果是什麼？結果就是熱錢就會衝進房市然後政府就會被罵爆你不是打房打一打怎麼開始補貼？原來你從始至終心懷炒房安諾這也是可預見的事情。第3條路，拿錢買社宅我說的是買政府手上有錢，所以他可以怎樣？可以直接跟建商買房子把建商蓋了賣不掉的房子直接給他買下來然後就地變成社宅。我知道你要說什麼不好管理，对不对再發包出去給包租代管承包不就好了，政府就不用再多出人手，然後包租代管公司也会願意承接，因為他房東就是政府那最好啦他不用擔心說什麼臨時房東要賣房子嫁女兒什麼的，所以他們風險會低非常的多。但結果會怎樣？我幫你想好新聞標題了，圖利建商，对不對？政府圖利特定包租代管業者就是這樣，然後又開始每個新聞在那邊報。最後我們來講說政府應該怎麼選來討論說如果今天我是政府的話，我會選擇哪一條路？我說真的我這樣看來看去最安穩的道路還是第一條，叫做我什麼都不要幹，我就不會被罵，頂多就被罵廢物政府而已，被罵就被罵，被罵不會痛，又不是第一天被罵但是最理想的路應該是第3條，它可以怎樣？加速社宅落地戶數。為什麼？你知道台灣建商餘屋有多少間嗎？你看我劃線的地方，114年第2季增至11萬2086宅有11萬戶新成屋數量還不少。那如果今天是政府來跟建商大量採購，是不是把價錢壓下來那我亂講假設拿100億出來買房子就好了，一個月有400億對不對？然後開完會討論完以後拿100億出來買房子，1000萬的房子可以買1000戶你在雙北可能難處理但是你在中南部很好用了呢
可以買1000戶呢，然後壓個價錢哦，變成1100戶哦之類的，無不小補啊。就算你不跟建商買來做社宅也可以啊，你這個錢哦可以怎樣拿去蓋社宅啊哦。我個人是支持社宅變多的，為什麼？因為人均餘命哦這不斷的拉高，所以未來需要社宅的人只多不少。那你覺得嘞？如果今天你是政府，你手上有一筆錢，然後你看你要做什麼了？好，你要進房市嗎？那你進房市要怎麼做，可以讓這件事情的效益最大化啊？講完了，我們整理一下哈。今天我講了台股衝破4萬點，我們政府真的很有錢啊！我也分析了政府可能走了3個方向：第一，什麼都不做；第二，放水救房市；第三，買建商房子來做社宅。我的思考是最安全的還是第一條哦？但最有價值的做法是第3條。最後我想問你，如果你是政府，有這麼一大筆錢，你會怎麼用在房市？ A. 直接拿錢去蓋社宅 B. 擴大租屋補助 C. 我就爛，我就什麼都不做。在講八卦之前來點乾貨，很多朋友會問我說，阿元你房地產做這麼久，有沒有口袋名單啊？這不就來了嗎？掃一下這個 QR code， 我有的牌都在這裡了，進去先點影片看我介紹，讓你心裡有個底然後就可以直接加他們的 LINE 了。買賣房子，台北找銷店，高雄找林店，美術之星，這2位都是我的大前輩，我有問題也是直接問他們，你就直接敲就對了。如果你雙北要裝潢漢意室內裝修嘛，很多觀眾朋友合作以後都覺得很滿意。那如果遇到了法律上的問題，有頂尖律師可以幫助你。好啦，我有的資源都給你了，你有需要你就大方用，不用客氣。最後我要請你支持我，加入我的頻道會員，每個月250塊錢，直接抄我做好的重大建設功課。高雄自產老會員都跟超過1年了，沒料的話大家早就跑了。最後也不要忘了幫我按下訂閱按鈕。YouTube 的後台跟我說有 74% 的觀眾還沒訂閱，這樣都能超過5萬人支持。如果你還沒訂閱，麻煩先按一下買房阿元 logo 旁邊那個可愛的按鈕，對，點下去就對了。這樣我離10萬訂閱又更近一點，拍片的動力也會暴增。按好了嗎？感謝你這麼挺我，祝你老了有房又有錢。講八卦很恐怖這個台股4萬點然後有一則新聞跑出來了，這個是在質詢的時候叫做快訊，19歲以下開戶數激增，少年股神滿街跑，金管會嚴擬加注警語。你看出來了吧？少年股神現在股票超級好，然後我已經講到膩了，反正就是只要講到房地產就會有人衝進來說你看那個白痴白痴才買房或者什麼的這個就是少年股神的狀況超級多，他就做了。然後你看那個股票版嘛，是否可以開始全職操盤？好，就去吧眼光要看長看遠現在是極端奇葩的時刻這個東西你要說再持續1個月，持續10年，這怎麼可能1個月你都不敢期待，還是要為自己往後的人生做打算。19歲開戶做少年股神哇靠，19歲我個人認為這個相當之糟糕。它裡面就有寫到19歲以下開戶已經佔到新開戶數的 5%， 然後立委賴士葆優學生上課看股票，這很誇張股票這種東西講起來就是合法的賭場，而且直銷的意思是說，我的判斷是它會毀滅一個人的價值觀。我就在家裡點一點或幹嘛，手機點一點那我就有錢賺的情況之下，你要我怎麼起早貪黑努力考研究所努力去外面上班然後端盤子，它會毀滅一個人的價值觀啊。我個人認為這個是最糟糕的股票最糟糕的那個負面效果。你說房東還不是差不多？對，差不多，但是房東要處理的大大小小事情也是一大堆修東西，你想要省錢你就要自己修東西，修到媽什麼東西莫名其妙的都會像我們今天就在貼一間的瓷磚就是這樣啊總之这個股票我實在是看到年輕人這樣子這麼小那19歲根本是小朋友上課看手機看股市，然後有賺到錢，你覺得會怎樣？你覺得這個對他的未來真的會是一件好事情嗎？完全不是。我也是很納悶，你說為什麼政府就是把所有的錢驅趕到股票市場，它 OK， 股票市場在崩的時候是物理性的殺人真的會有人跳下去的結果房地產好像沒事，对不对？結果法拍也沒事，法拍一個比一個還皮啊！不知道以保護國民的立場來看，股票，然後你覺得現在金管會在那邊加注警語，這個19歲小屁孩會看嗎？
我們自己在看 A 片的時候，是否已滿18歲的時候，他媽直接就給他點下去了哦？怎麼可能嘛？警語怎麼可能防得住這些人？然後台股的市值從10年前30兆成長到現在的140兆，你看看裡面有多少是借來的錢，很誇張啊！股市是一時的哦，投資本來就是一個長遠的目標，可是現在一時的效果就被少年股神們認為說我長期都會這樣，我是相當不同意的。我做房子的目標就是70歲70歲的時候老了有房也有錢，這不是押韻而已，這個就是我的目標70歲有房也有錢，所以我就打算這個慢慢拍到70歲。好，然後拍到70歲，我不知道是我先掛還是那個 YouTube 先倒沒差，我們就慢慢拍到70歲。到70歲是一個重要的分水嶺，為什麼？你沒辦法工作了，你沒有工作收入了，你只能靠你年輕的時候累積下來的東西。好，我想要手上捏股票，從2026年捏台積電捏到2066年好了台積電還是王者嗎？誰敢說啊？過去20年股王輪流換多少次了？誰敢啊？可是房子可以啊，對不對？貫穿週期，我們就買那種蛋黃然後就買那個景觀戶蛋黃區的景觀戶無敵的東西啦，你管 AI 怎麼發展蛋黃景觀戶用掉就是被用掉了，就被你卡位了。那後面再蓋的要麼就是在你後面就會被你遮住，所以我們做這種選擇能夠很好的抵抗這種未來的風險。收房租啊，對啊老了有房也有錢才能實現啊。現在這些少年股神股票有賺大錢的人，他有考慮到他的70歲嗎？我跟你講完全沒有，因為會去做股票天生比較激進的人，你看我們保守到爆，我們做房地產，然後做房地產做到現在被人家笑被人家笑又被人家笑，又不是第一天被笑，每次都這樣。反正政府就是這樣啊，房漲久了就要打打多了就要救就這樣反反复复。好，那我70歲的時候我有房租到時候我要玩股票也沒有不行啊，对不对？早就都還清了直接來個增貸理財型房貸，然後再給它灌進股市裡面都可以做我要很嚴肅的說一點，就是說買房子來放長期放生放生到你70歲65歲退休70歲，我會看現在繼續下去都叫我們70歲才能退休了。好，這件事情是年輕人的特權，你知道嗎？你想說房地產老人在做，沒有，這是年輕人的特權，你知道嗎？假設你現在75歲，然後你買了一間房子，辦了30年房貸，假設真的辦給你你自己會預期你繳完這30年嗎？不會嘛，對不對？所以老人玩股票才兇嘞，因為他們沒有明天。我這樣講會不會很靠北？但就是這樣啊。我們現在還可以做一個決定我買一間房子，好，我5年最短5年之內我不能動。好，然後重要建設落成以後，我們就買不回來那個惜售心情跑出來跑出來，我們繼續放我們放個10年15年就來給他放。我們年輕人不會怎麼樣，這是年輕人的特權那你老了之後，你愛去做股票，你再去做嘛。那你要去衝殺，你要去那邊玩那個心跳，玩那個血壓的，你再去玩嘛。為什麼老人不能等啊？他沒辦法等啊。你叫他買來之後放5年，5年之後他都不知道自己掛了沒，他就不會去做这種長期的布局。這個是年輕人的特權，買房來放然後一直放10年20年，年輕人的特權，把握啊。那現在假設，那我們就把視野往上拉高來看我們從70歲往回看，現在2026年現在這一波沒跟到，你會怎樣嗎？沒怎樣又沒賠錢，然後守着房子好好的。過去也是啦，過去我去問我爸媽他們年輕的什麼國泰金安諾都安諾，然後股市一日三市，沒有人要工作，沒有人要考公務員做老師。那時候說什麼做老師就是不長進，外面做生意台灣金銀開放這麼好賺，你不去做生意你是不長進，求穩定你就不長進。結果你看那時候更瘋，那時候還有什麼大家樂，我們現在是沒有什麼大家樂了那時候更瘋，求神拜佛一大堆整個社會的氛圍浮躁到爆。然後你看當初守着房子守到現在的人，守台北市新北市的6都裡頭的我告訴你，你現在要是有個蛋黄區房地產可以繼承的人，你的父母在你年輕的時候不长進，你知道他沒有選擇去搏殺，他沒有選擇做生意，他選擇是什麼？好好自產，就不要動，反而可以造就我們這一代我們的下一代更好的生活。就是這樣，給你一個起點完全比人家高。畢業的時候跟他講說，其實有房子給你那看一下他市價，以台北市來說，現在市價4000多萬，你工作一輩子大概也賺這個錢而已那現在就有，還有2間就給你。
我們要做這種人，我們要做這種父母。不是說現在股票多賺錢，然後我們衝進去，這個在我看來都是短期的。你要是願意站在70歲往前看，看回今年2022，你要做什麼決定就很明顯了。股票不是不能玩啊，我也沒有憎恨股票到什麼程度，我只是認為說啊，現在我們年輕人的特權就是我老了我再來炒股票不行嘛，對不對？我可以隨便弄一個賠掉也沒差的錢，愛炒就去炒賠掉也沒差，也不會痛啊。為什麼？我有資產所以我個人認為還是好好上班，專注本業，不要亂搞，把房子留住。70歲的時候老了有房也有錢，馬上就會出現一個幹話，就說我怎麼知道我活得到70歲？這種人你還跟他討論什麼？他自己都不認為他會活到70歲了，講直接叫目光短淺，我們就不會與他為伍嘛，就是這樣。所以繼續守好房子就好了。現在看起來的大起大落在70歲回過頭來看雲淡風輕。我個人還是選擇房地產這條路，才能夠讓我穩穩的貫穿週期，一路到我的70歲。我也不確定我能不能活到70歲啊，但是我不要亂搞，幾率很大嘛，這是幾率的事情。常常